好，那先谢谢副院长的介绍了哈。那各位记者朋友各位学长姐，大家好。那我是这里中医部的严志安医师啦。那今天主要跟大家讲一下这个落枕的情况。好，那落枕的话，其实这个病名中医其实很久之前就有了。那古代是称为湿疹，或者是那我们是统称为落枕这样子。那其实为什么会叫落枕呢？是因为其实很多人都是在睡觉的时候会出现这个症状。那可是临床上碰到很多患者，他不一定说是睡觉一觉起来之后出现这个状况，他可能是在工作完结束以后，下午发现这个情况的。那可是就这些症状通常就是会有受寒体虚，或者是有时候一些扭挫伤，都有可能会造成这些颈部僵硬不适的症状。那发病比较轻的，可能在2到3天就可以自行痊愈，可是比较重的可能会拖到7天以上。那他脖子的活动的角度也会有些受限。那更严重一点的，我自己看过的是可能会长达2周以上。那好发的群体的话，主要是以青壮年的人口为主了。那主要跟青壮年的这个工作的性质会比较有关系。像比如说，如果是小朋友的话，他们一整天都在玩耍比较好动，那不会有一个长期姿势比较固定的情况，所以就会比较少发生落枕的情况。那青壮年的话，现在大家都是上班族嘛，长时间坐在电脑前面，那电脑使用可能动辄就是1、2个小时起跳，那造成说这脖子长时间没有活动都固定在一个固定的姿势上面，所以就很容易发生这个落枕的情况。那它是好发在春季跟冬季啦。那这个主要是因为天气比较冷，那可能吹风受寒的机会比较多，或者是说天气变化比较大，大家可能比较疏于保暖这样子。那尤其是这个刚才有讲到说长期固定姿势的上班族啦，更是这个落枕好发的族群。尤其是大家都坐在办公室里面嘛，有的时候可能就是冷气电风扇就直接吹到你的脖子头部，那也是很容易诱发落枕的情况。那临床症状的话，主要可能除了局部的肌肉可能会僵硬疼痛那局部的触诊可以摸到它会有条索状的结节，比较紧绷的情况。那再加上病人可能会有不同程度的活动的受限制，对。那刚才前面有提过说，那这个症状一般是在2到3天之内会缓解啦。那比较严重的就是超过1周。那这里2到3天的这种的话，可能就是比较一般性的落枕就比较轻症的。那这种的话，一般我们会说是可能会跟风寒外感这种比较相关。那如果是超过1周这种，或者是病人比较反复、常常发作的话，我们可能就会去考虑说，这个病人是不是有个体虚的因素，就是体内正虚本身就比较虚，所以他就很容易感受到这些外邪。那内在的因素再加上外在的因素之后，造成说他这个落枕的情况每次都比较严重，而且又会反复的发生。那影响的肌肉的话，大概是这几条啦，比较常见的话，包括斜方肌胸锁乳突肌。那提肩胛肌跟鳞状肌。那这张图的话，可以看到那个斜方肌的话是这一片这一整片都是斜方肌的部分。那提肩胛肌的话会是在这里。那鳞状肌的话，它是较那个斜方肌是稍微深层一点，是在肩胛骨的内侧这一部分。对。插个话，那个斜方肌回来。那个斜方肌呢，就是人咧讲什么松绑，牛的松绑，猪的松绑，人也有松绑，就是那个斜方肌所以来食的时阵呢，你就想着讲这块补好，那刚刚还有讲一条是胸锁乳突肌嘛，那这条是会走在我们颈部的侧缘，对，那它大概会从中医这个腕骨穴的位置往胸口这个方向走。那其实我们可以根据病人局部的压痛点在哪个位置，去大概判断说他受影响的肌肉是在哪一条。那或者是我们可以从中医辨证的角度，大概去把它分成可能是督脉的落枕或者是小肠经的落枕，或者是这个侧面可能是比较偏向大肠经的落枕这样子。
那比较常见的病因的话，是包括劳损啊，或者是外感风寒或者体虚这3个部分。那劳损的部分的话，比较常见的像是说睡觉的时候姿势不良，就是睡觉的时候可能长时间处于一个固定的姿势，那垫枕比较高，脖子没有办法放松，所以就会造成落枕这样子。或者是刚才讲的上班族长时间固定角度，那一直使用电脑又吹到风这样子。那外感风寒的话，包括可能睡觉的时候没有妥善的保暖啊，吹到冷风这样子，都是有可能的。体虚的话，这个其实一般大家会比较不强调体虚的这部分，可是其实我看到的很多病人反复性的落枕都要去考虑体虚的原因啊。那气虚的话，他可能没有办法抵抗外邪，就会很容易有落枕的情况。那如果他是血虚，没有办法营养你的肌肉骨骼的话，那肌肉处于一个比较缺氧的状态，可能也会加重这个落枕的情况。那治疗的话，我们主要分3个方面呢，其实都是可以治疗的，推拿、针灸或者是服用药这样子。那推拿的话，原则是要用轻柔的手法啦。那尤其是落枕急性发作的时候，比较不建议就是患者自行推拿，因为大家可能手劲掌握的不会说比较好，尤其是说不要推拿局，因为错误的手法的话，可能会加重他这个局部红肿热痛的情况。所以我们推拿的手法是以轻柔为主啦。那我们是针对整条肌肉，不会只针对它的痛点去做处理，可能包括它的起始终点都会去针灸或者是热敷这样子。好，那针灸的部分的话，像是风池啊、肩颈、肩中枢距骨穴，这些是比较局部，就是肩背部的这些局部的穴位啦。那远端的取穴的话，包括阳陵泉的话，这个我们中医是讲说有一个松筋的效果。那后溪穴的话，我们中医是说后溪通督脉，就是人体的背后正中线。那后溪这个处理督脉的落枕的话，效果也是很好的。或者是有些医师会使用这个落枕穴这个特效穴。那这些穴位等一下会再跟大家实际的示范一下啦。那中药的部分的话，刚刚有讲到这一部分是主要是处理体虚的病人啊。那葛根汤这个的话是处理一些比较轻症，我刚才讲的2、3天只是吹到风，可以用这个葛根汤去处理。那如果是前面讲的这些气虚血虚比较虚弱病人，就要去帮他补一下，那就是用这个八珍汤的部分。好，那自我保健的话，刚才有提到就是急性发作的时候，比较不建议直接按压局部的痛点，会加重这个红肿热痛的情况啦。所以我推荐的是说，比较按摩这些远端或者是说肌肉的起始终点，不要去按压到它肌肉中间的部分。那包括这风池、腕骨、距骨穴这些。那也可以用湿毛巾去热敷焕肤。那平常的保养的话，包括平常要注意自己的姿势啊，姿势要端正。这个的话其实现在大家就可以尝试看看，其实我们现在正常的状态肩膀都是有紧绷的。如果就是提醒自己说，其实肩膀可以放松，是还有一段空间可以去让你的肩膀处于一个比较松弛的状态啊。那像是很多人习惯看电脑，越看他脖子就越来越往前。就是眼睛越来越靠近荧幕，那这个也是很常见的错误，容易造成落枕的一些病因啊。所以就是可能要提醒自己，常常要肩膀放松啊，那下巴要往那个脖子的方向收，这样子。对，那当然平常要维持良好的运动习惯或者是饮食习惯，比较不建议吃冰冷的这些食物啦，因为落枕就是一个我们讲说风寒的这个病因，那使用这些冰冷的食物的话，可能对愈后也比较不好。那不要说长时间固定同一个姿势，可能说固定每半个小时的工作，用完电脑之后就起来活动一下，扭个头啊，休息一下这样子。那包括选择适合的枕头。那枕头这一部分的话，其实大家都知道说不要选那种太高太硬的枕头嘛。可是有些人就会去选那种很软很软的那种，这样也是不太好的，因为枕头还是要有一定的支撑力去支撑你的头部，让你的肩膀可以放松。对，那包括睡前的话，如果是冬天比较冷啊，可以围围巾去保暖你的颈部，也可以降低这个落枕的发生。对，那大概 PowerPoint 是这样子啦。对，那
但是放大示范。